欢迎收听快乐聊时事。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礼拜一的快乐聊时事，我是主持人陈祖如。在咱今仔的节目开始之前吼，有一个口播稿要来甲大家伫个宣导一下吼，咱也就来开始啦吼。随着世界各国意识到境外敌对势力对国人渗透、分化及窃密的手段越发多样化，对国家安全所产生的威胁节节高升，法务部调查局国家安全拍出影响力百万微电影侦鉴竞赛正式开跑，等你来挑战。以国家安全为主题拍3到10分钟影片，实拍动画皆可，报名至即日起至10月12日，总奖金110万，首奖50万，拍出你的影响力，详情请上国家安全开麦啦相关网页连结查询。以上资讯由法务部调查局提供。好，口播稿结束，我们来进入到今天正式的节目啦齁。话说齁，这个今天真的是让人感觉到什么叫做这个超前部署的重要性啊，特别是你那是伫高雄的听众朋友啦齁。为什么我咧讲呢？因为我下晡的时阵吼，为阮家吼要骑欧罗巴要来咱的电台的时阵，吼经过这个河西路吼时那个时候，我就看到说，哇靠，哦天有异象，吼那个前方乌云密布，就好像那个什么那个电影的反派被出现的就像尴尬有没有，还要再搭配那个古典乐的叫那个声曲嘛，噔噔噔噔，吼这种感觉。吼所以呢，我就当机立断，赶快吼路边停车，把后座撬开，哦不是撬开啦，我有钥匙嘛，对不对？打开后座，然后把雨衣拿出来，吼穿好，还得骑过来爱河边的那些家乐福的时阵，哦开始了。开始了，那雨水开始滴滴滴滴滴，一开始呢就很像是那个春天的甘露，有没有？轻轻浮浮的，一滴两滴的，然后让你感觉到说，有一些凉意开始跑出来。然后呢，不得了哦！当我骑过这个五福路桥，哦，那边那个大家都知道嘛，各有那种在五福路那边有一个桥连接盐城区嘛，然后过那座桥之后，不得了哦，那个整个雨下的速度，就好比是这个。侏罗纪公园里面，你开始被恐龙追的那个时候，嘣嘣嘣嘣嘣，哦，真的是突然之间，哦，拔山倒海，那个倾盆大雨，啪啪啪啪啪啪啪。好，那我骑到万英宫妈祠那个时阵，其实真是不得了，那已经是整个日月无光，天地昏暗，哦，那个盘古可能是拔得力灾了，哦，就是整个跌倒之后，整个天地为之一震，咚咚咚咚咚。啊，等你的世界呢，就是除了大雨的声音之外，就没有什么声音了。哦，所以会让人家开始有点想要说，哇，我是穿越到异世界了吗？还是怎么样？哦，这时候呢，就开始觉得说，当初有穿雨衣真好，有没有？这个就是超前部署的重要性。哦啊，不过听说现在的这个电台这边啊，那个雷声还是蛮大的。那在市区的部分呢，也是这个暴雨之中，所以让各位听众朋友，特别是市区的听众朋友，真的是要注意安全哦。那个雨衣啊，或者是说雨伞哦，这个都要顾一下了。那真的雨太大的话，先在骑楼旁边等一下哦，也是可以的哦，就千万不要冒险这样子。那说到超前部署哦，其实有的时候你也知道，超前部署它不一定就那么有效哦，像。我估计嘞，就是我自己啦吼。为什么呢？因为就算有穿雨衣，我还是有点被淋湿了嘛。对，因为那个雨太大的时候吼，你会觉得说，我们有一些基础的预备，但还是免不了吼被沾染到一些那个被这个雨水这样子。那同样的这个道理，台湾也是最近深有所感的吼，特别是有点沉冤得雪这种感觉。我安怎讲呢？因为咱都知影哦，5月中的时候。那就是3级警戒哦，还有那个本土疫情开始爆发的时候，那就有很多的那个哦，这个蓝白的这个阵营啊，就一直在整天就干掉政府说啊，你那拢无去买疫苗吼，拢无超前部署，然后一直酸，一直打，一直酸，一直打。啊，当时候其实不管是这个我们的节目，或者是说像小博，其实都有跟大家在做分享说，其实政府真的是有跟。药厂在洽购啦，就是全世界都疫苗荒啊，你这个又不是说你想买就买得到的，所以就是大家要排队啊。蓝白吼，他就装没听见嘛，要不然就是说他不理你，他就一直去跟他的支持者去灌输说啊，不管啊，就是你蔡英文无能啊，然后你买不到，买不到，
然后那个要不然就呛说你，不然你有证据啊，说什么你有去超前买干嘛之类的。哎，啊，最近大家应该有看到一个消息哦，就是在泰国那边的那个官方的 email 的通信里面流出来说，哦，那个最早有跟 AZ 去要买疫苗的国家，其中一个是什么？就是咱台湾哦，真的是有点沉冤得雪这样子啊，就是终于被认证了，而且这也不是台湾政府自己发的消息嘛，对不对？而且这个是泰国那边流出来的消息，所以这其实上真的是说这个疫苗这种东西哦，是稀缺物资啊，就好像钻石有没有一颗很久远哦，那个万世永流传，可是呢？它就跟数学一样，你不会就是不会，你没有就是没有，因为那种稀缺物质不是说你想买就可以买得到的。那时候就是要比说，不只是你能不能出比较高的金额，还要比说你的八股有没有够硬，你知不？像如果你要用钱去砸的话，那就是像以色列嘛，那直接用，我记得他买那个辉瑞哦的新那个价格是一般市价的两倍以上，哇，你气化麦哦，在台湾国你敢这样干，你会不会被干翻哦？说啊，你图利厂商啊，你图利巴拉巴拉巴拉的，一定会嘛，对不对？南东台湾人，南东就清臭那些个性嘛，有没有？哦，特别是在野党的德性，有没有？啊，要么你就是世界强国嘛，哦，例如说你美国哦，或者说欧盟，可以直接先去揽一些那个大户哦，就可以优先的去有一些，例如说那个优惠啊，或者是顺序排前面一点。啊，让台湾，是还好，我们有护国神山，然后有台积电，所以呢，之前跟那个 BNT 买的时候，才能就是有影响力出来，有没有？这个就是我八股的喝处的家了哈。坦白讲，因为大家都在抢的时候，你一定要有比别人更大的优势，让药厂愿意去做一些疏通，你知道吗？那这个是一种，不是犯法，但它就是一种比较灰色边缘的这个状况，这样子。好，那。终于啦，就是台湾有疫苗陆陆续续进来之后，但你会发现说，好像这个世界上还是有一些你会觉得都是活在同个时空里面，可是它好像是跟你隔着一层奇怪的布幕哦，或者是说一个围篱，然后你们明明就是都看得到摸得到，可是就好像是不同世界、不同宇宙的人，你知道不？这个例子哦，就很像大家看那种恐怖片的时候吧。像我上礼拜就看一部恐怖片，有点老了啦，美国的。啊，那个恐怖片里面有个桥段，想要那就是说女主角哦，她被困在一个就是可能被下了结界，还是说不同这个时空里面的一个老房子。啊，她在这个房子里面要逃出去，她逃不出去。啊，她就打电话哦 ，call 911，美国的警察局，美国的110。啊，美国的警察来了之后呢，就到那个屋子外面哦，然后就是打电话给女主角说，哎、欸、呀、啊，你到底对啊，我啷没看到你。啊，女主角就说：“你往上看啊，哇的那个窗户旁边哦，你抬头看起来，那个右边数来第一个窗户。”啊，警察哦，往上面看了之后就说：“哎、欸，小姐，你耍我吗？我上面没有人啊。欸”哎，你看哦，这个时候让观众是用这个第三人称视角、上帝视角嘛，对不对？那你就会看得出来，就是说，哎、欸，那女主角她确实在屋子里面，她也在窗户旁边。可是警察就，我看不到，我看不到，为什么？因为不同的时空，然后导致警察看不到女主角，但是女主角可以看得到警察，所以最后呢，警察就把他当成是一个恶作剧的报案嘛，啊，你是不是嗑药嗑多了？我拜托我去那个去医院看一下好吗？哦，就把电话挂掉，他就撤离这样子，啊，就留女主角很万谈的在那边，为什么没有人来救我？这样子哦，啊，当然恐怖片就是要这样演才有剧情的高潮嘛，是不是？不过我们今天不是要讨论这部恐怖片，而是说。在我们的现实社会中，有的时候也会让你觉得说，我是不是在看那种刚刚恐怖片的感觉？有人就是好像活在不同的时空里面。啊，为什么我会安尼讲呢？是因为咱我伫长的时阵，哦，就是长下晡，我原本要去附近的那个商店呐，就是采买哦，买水，你知道吗？因为那个买水是一个例行性公司嘛，你炒菜啊、做菜会需要。那我去买水的时候，也想说顺便健身一下，因为一次都买两大桶那种六千毫升哦，那个不是念毫哦，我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是约定成熟的错误，是毫升哈、哦，那个六千毫升的那个的水啦，两箱加一加就大概是12公斤嘛，我、哦、扛一扛还可以顺便做个健身。啊，我买完出来走到没几步路哈、哦，还没到巷口的时候，我就发现不对啊，怎么那个对向的车道在那个自由路上面哦，遮掩的自由路就有。车队呢？哎呦，现在不是三级警戒吗？啊，现在不是都减少外出吗？啊，怎么会有车队开始出来游街？哦，真的是怀疑自己的眼睛。哦，先走一走。那后来发现不对啊，真的是车队。那我就很好奇，哦，因为它上面会有一些布条嘛，一个旗子。我就先把水放在
哦，路边，然后呢就开始去仔细的一看，嗯，这到底是什么样的诉求？一看的哦，原来那个机车上面就插个旗子，说什么什么什么高端疫苗四方先打什么之类的。然后呢，他车子上面还有挂一个布条，上面写说耶，这个哦那个蔡始皇给我疫苗哦，高端留给四方打这样子。啊，我们先姑且哦，先不要去吐槽他这个在写这种哦对句的时候，平仄押韵都对不上，这个非常惨的中文程度，我们先不管他好不好？哦，蔡始皇在前面，啊，下面为什么是高端留给呢？对不对？这对不起嘛，三个对两个字，是不是？啊，给我疫苗啊，四方先打，这也对不起啊，动词跟名词这个搭配不对好不好？更不用说平仄了，就是哦，不好意思，还是不小心开始在质疑这种中文程度，为什么？因为你知道，通常会有这样一个诉求的，他的立场就很明显。啊，通常这种立场的阵营，他都会很爱把中华文化挂在嘴边。啊，动不动呢就会在网络上哦，例如说遇到我们这种台独分子哦，始终的台独分子，他就会说：“啊，你有本事不要用中文哦，啊，你有本事你就全部写台罗这种之类的。”结果最爱嘴中华文化哦，最爱嘴中文的这些人，中文程度烂成这个样子，我实在是觉得说奇怪呢，我一个台独分子的中文都比你好成这么多，啊，你丢不丢脸，羞不羞耻啊，是不是？这很想去吐槽，你知道吗？但他们人多势众了，我们就先隐身在群众之中这样子。那，啊，总而言之呢，就是那个车队他的整个诉求大概是这样，哦，就是说啊要疫苗啊，哦，然后那个有国产的那个就留给刘世芳打。哎，这个过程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个有趣的现象？就是说这很明显，这个车队他会出现在什么地方？就是遮牙嘎拉马 K 哦，但隔很为真能的行政区。为什么呢？他的对象太明显了嘛，他就是要抓着民进党的立委刘世芳打嘛。哎，就有趣了啊！你不是要疫苗吗？啊，为什么你要疫苗就算了，还说什么高端要留给刘世芳打？这很明显就是一种政治性的操作嘛。那，啊，这个操作的目的就是要去做出个对立哦，就是说那个民进党你都去打那个国产疫苗，然后呢那个其他他们还是持续要疫苗。那这就犯了两个很严重的，坦白讲很低级的错误啦。第一个哈，就是这些人很明显，他就完完全全的是跟社会脱节了。因为跟大家报告一下，当然这帮哈虽然不敢说很专业，但至少哈为了要跟大家分享一些国际上最新的情势哈，我们都会自己去找一些外电、外媒的报道，甚至说一些外国的政治人物哦，他们的推特啦，哪些公脸书名册，那些阿联东吴啦，像举个例子哦，那个老听众朋友为李控一八年开始听咱的节目的朋友都知影嘛，啊，我三不五时的时阵就会甲大家分享一个法国世界报哦，啊，或者是英国卫报，啊，不就美国的 CNN 哦，这些外电消息啊，为什么呢？因为这样才有所本嘛，因为我们总不能一直都是拿台湾的消息来跟大家分享，这是有点可惜啦齁，因为可以有更多更宽广的选择啊。我也希望能你不能一些财经新闻嘛，有啊，对不？好，这一个啦齁，所以我们在引用一些外电资讯跟大家做分享的时候，也会去跟大家报告一些就是国际上最新的局势，然后跟它背后的趋势。好，就像哎，前面有乌云，赶快穿雨衣，好不好？好，例如说这个高端 EUA 今天过了，那是不是某个地方的市场会有一些变化呢？哈，啊，接旺姆灾，好，请大家自己去研究。好，回过头来，就是说你会发现这群人他们的诉求好像台湾都没有在买疫苗，也没有在拿疫苗的感觉。可是实际上是这样子吗？不是呢，哈，对不对？你看，像美国跟日本陆陆续续都有提供嘛，跟捐赠，啊，立陶宛跟斯洛伐克也都有提供。那台湾自己透过 COVAX 哦，这个联合国合作机制去买的疫苗也都有在陆陆续续进来。那么现在的情况当然就是说疫苗比之前有多嘛，那也开始去扩大了施打的对象，要去提升我们的疫苗的覆盖率。但是刚刚那一群人哦，车队少接的那群人，就好像完全没有接受到这些讯息，然后就一直喊说啊，我要疫苗，我要疫苗。啊，我就问一句啦，啊，你的资格有符合去施打了吗？啊，你有没有去预约？哦。啊，你如果都没有做到这些事情的话，啊，你那边要疫苗也轮不到你啊！啊，你起来哭哭什么东西耶？是不是？哦，哭哭哭了，好没有？哭三下，哦，这样子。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情况哦，它就是一种很刻意的针对性的，而且你要疫苗跟你要叫谁打什么疫苗，哎，这两码子事情，对不对？你要疫苗就算了啊，啊，为什么你还指明说啊，你刘世芳去打高端疫苗，这就奇怪呆鸡。所以这彻头彻尾就是一种政治性的操作嘛。那这样的一种操作对谁会比较有利？哦，这就有趣了。为什么？因为刘世芳是现任的立委呢，啊，现在是2021年呢，下一次要选立委是什么时阵？
你控你诉你呢？哎、欸，啊，明明就还有两年多，你现在说要打刘世芳，啊，你是要罢免他吗？还是你要做什么事情？都很妙，所以你知道吗？这种反那个敌对阵营的操作，它是一种蛮有趣的，因为如果你不是为了罢免去做酝酿，那你也你是为了要去做之后2024选举的话，你现在反而在帮刘世芳，为什么？因为你不知道是谁要出来选，你不知道是谁要出来挑战刘世芳，但是你在帮刘世芳打知名度。可能有些左南地区的朋友哦，对政治比较不关心，然后呢就忽然看见哦，原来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刘世芳的民意代表，哇，好棒棒呢哈！这种帮对手打知名度的方式，我也是很少见到了，好不好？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哈，他的操作手法的粗糙到让我想起了一件往事哦。这个往事呢，就是我以前还在民进党服务的时候，因为我们是社运部，所以就是要可能去跟社会上各个团体接触。那另外一种工作呢，就是说当社会上的团体要来党部这边做陈情的时候，我们也要出面接待。那陈情有几种啊？一种就是说真的是要跟你讨论事情的哦，有诉求的啊，这个我们当然是以礼相待嘛。啊，第二种呢，就是来闹场。那在我的经验当中，最爱来闹场的，特别是选举期间，是下面团体嘞，就是爱国同心会哦，对不对？那爱国同心会它的模式也很妙，它的模式呢，就是哦，那时候好像是2016的总统选举啦，哦，啊，那个爱国同心会来闹的模式哦，它就每天时间一到哦，大概跟康德一样准时哦，因为康德的传说大家刚怎样，那个德国的哲学家哦，普鲁士哲学家。他就是每天下午好像是4点一到的时候，就一定会准时的在广场上散步。所以呢，他所居住的小镇的这个村民啊，哦，基本上呢已经不会依靠时钟去判断时间，他们会依靠哎，康德出来了耶，4点到了哦，要回家吃饭了哦，这种感觉知道？啊，有一次据说啊，拜官也死，啊，康德就好像是干嘛啊，是安诺啊，就不要出来。好，所以全部的小镇人都慌了啊！怎么康德居然没有出现？是我们时钟坏掉了吗？还是要发生什么大事了？你知道吗？就准时到这种程度，真的很厉害。哎、啊，我觉得爱国同心会在2015、2016总统大选那个期间来闹场的时间，也真的是哦，很准时哦，给他个肯定跟鼓励。那、啊、就是他那个会长哦，就会开着一台很破烂的车子，然后上面就是有一个小灯箱啊，什么爱国同心会干嘛的，然后呢就一边开一边很大声，而且重点是什么？重点是时速不到30，就慢慢撸哦，然后呢里面就放一些中国一些歌曲，然后上面就贴很多的标语啊，说什么什么蔡英魂啊，我也不会姓名的啊，哦，他、啊、每次来我们就觉得说，哎、欸、那个哎、欸、他出现了，我们是不是可以订下午茶了？有没有哦？因为真的很准时，他、啊、就刚好是那个要那个6点之前，然后又3点之后，那、啊、所以每次来呢，那个爱国同心会都是会来哦，大喊一下，叫嚣一下，然后最后就是请警卫警察哦，把他离开。那当然啦、啊，那个爱国同心会他也是来怎么样打卡上班的啦。我跟你讲，他背后都是有人出钱哦，就是说啊，去闹一下闹一下，然后他就天命办事嘛。所以爱国同心会呢，都是闹一下闹一下之后，那个代表说有上班的，有打卡，有做事，然后就离开，然后这样周而复始，每天来，每天来，来到怎么样？来到选前。所以有了爱国同心会之前的记忆，那、啊、我昨天在路上看到这种车队的扫街，我就觉得说啊，哥来呀、啊，哦，套路都一样。那套路都一样，而且他的诉求又是一样的过时，哦，一样的跟台湾社会脱节，所以这背后很有可能是谁指使呢？我觉得这个答案就很明显，好不好？那、啊、不然的话，那些哦，那个去参加车队的人，啊，不然我们来讨论一下疫苗的事情哦。我不相信你可以回答得出来最新的状况，对不对？因为很多都走路工啦，哦，拿钱办事的。那、啊、你要做车队扫街，那就随你嘛，对不对？可是你要注意啊，我这边真的是站在一个虽然说立场不一样哦，也是为你好的一个感觉，要去跟你们做一些提醒，你猜不？为什么？因为昨天我看到那些扫街的车队里面，有人为了把那个宣传标语的布条挂好挂满哦，他就把车牌盖住了。哎，注意呢，这个是违反交通管理条例的呢，这个是要罚钱的呢。你把车牌盖住哦，我虽然不晓得要罚多少钱，但是可能会让你一天的所得都不见哦。不要这样子好不好？因为现在酒吧的油价已经有点贵了，好像破32块。啊，你这边开车，我觉得你油价应该是自付嘛，是不是？你开车扫街扫两个行政区哦，可能就已经可能就是你扫个2-3次就要加一次油了，这已经是一笔钱。啊，你又因为布条没挂好盖住车牌，要是被人家拍照检举罚钱，又是另外一笔。结果呢，你好不容易接到工作哦，要去赚点外快，这钱全部都就缴回去给你讨厌的民进党政府，啊，你不好啦，好不好？好不好？所以抗议呢，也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哦，不要有一些会让人家罚钱的状况哦，一个善意的提醒。啊，好啦，那个现在节目时间那个差不多了，我们先进个广告休息一下。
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灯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妈，你要去运动吼，爱记得穿较光的哦。有啦，你看我今天黄色的运动衫有光无？顶冠佫会反光呢。赞哦！啊，你咧等过车路的时阵哦，嘛唔通徛伤头前，爱脱了三大步较安全哦。我知啦，老师也说过，不可以站离马路太近哦。还有，过马路也要注意转弯的车辆，不要低头滑手机，太危险了。爸爸，你要以身作则哦。快乐联播网关心行人用路的安全。好可爱哦！这是我刚出生的女儿，谢谢老婆生出一个健健康康的乖宝宝。在宝宝背后，除了辛苦的准爸妈，还有政府替孕妇撑腰。怀孕期间，国民健康署补助每位准妈妈14次产前检查，一起守护母婴健康。只要注意均衡营养及控制孕期体重，记得定期产检，就能让宝宝健健康康的出生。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提供，并使用烟品健康福利捐。沾边时事，掌握社会脉动，请听你的声音。最用心的电台提供给你最丰富多元的讯息，无论是选举第一线报道、全国性议题、地方性议题、社会关怀等，你们的事就是快乐的事。因为我们听众听到底呢，快乐联播网。这是一个上该快乐的所在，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欢迎回到快乐聊时事的节目现场，我是主持人陈子瑜。这一段节目呢，也是要跟大家再提醒一下，特别是你是伫高雄的听众朋友啦。那因为这一波这个突如其来的强降雨哈，就是在市区有蛮多地方有一些这个积水的状况。那刚刚我看了一下这个脸书的状况呢，还有这个我的粉专的私讯啦，就是有一些民众有来反映的，那我都有跟那个市府那边做一个通知，请这个我们的相关单位能够赶快的哦，就是看有没有什么一些应急的措施可以赶快先处理一下。那不过由于雨还在下，所以呢这个状况可能还是要等到这个雨稍微停歇之后，才有可能去做比较完整的处理。那这段期间就真的是要那个提醒哦，特别是高雄的朋友，那一定要注意一下安全，因为这波雨势真的是蛮大的。好，那这个刚刚提到疫苗啦，那疫苗的话基本上来讲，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虽然说在美国、日本、立陶宛、斯洛伐克这些国家都陆陆续续疫举啊，而且协助台湾之后呢，那么在台湾的内部特别是这个在野的这蓝白阵营还是一直想要去唱衰一直去扯后腿。那里面呢有一个，我一直觉得他是一个旧时代的象征的一个人物，然后就是明明没什么国际观，却很爱装有国际观的陈文茜哦，他就又在那个讲偶戏杀呀吼。啊，陈文茜呢，他就说那个你政府啊，明明没有那么多的莫德纳疫苗，可是你却开放平台预约，哦，对民众来说只是一种幻想中的幸福哦。你看，其实我觉得很多那种假文青或者是说没有国际观的人，他讲话都特别喜欢怎么样？他讲话都特别喜欢做什么事情，都特别喜欢去搞文绉绉，让自己看起来很像有一副有读过书的样子。好，这个真的大家要注意一下，要区别一下哈。那为什么刚刚会卡了一下呢？是因为我的手机忽然震了，有收到那个国家级的那个紧急情报了，就是您所在的地区即将发生大雷雨啊，预计持续到7点哦，所以这个相信高雄地区的朋友应该陆陆续续都会收到这个那个讯息。如果没有的话，那可能就是国家认证的边缘人哦，但是也不用担心，因为我有几次也没收到这样子。好，那回过头来哦，当陈文茜这边说风凉话的时候，其实我相信很多对台湾的疫苗的状况有理解的朋友，就很想给他骂回去，有没有？哦，啊，坦白讲，那个在我还没有开骂之前，已经有人先帮我做这个工作了，真的是感谢他，而且做得还不错，给他拍拍手。啊，是下面人呢，就是咱的台南的市长黄伟哲啦，哈。啊，针对刚刚陈文茜那个说什么
莫德纳疫苗是幻想中的幸福哦。那那个黄伟哲就在防疫的记者会上面就是说那个很不以为然的、啊、吼。那黄伟哲说，那个因为后续各个厂牌的疫苗都会陆陆续续到货啦、啊，那这种事情当然绝对不会是一个幻想哦。而且最重要的是说，黄伟哲他跟那个提问的哦媒体记者就是做了一些说明哦，也是跟这个不只是台南呐、啊，也有我们全台湾有在看记者会的朋友都做个说明说，现在全世界各国就是都在抢疫苗哦，那台湾就是已经有在加入到这个行业之中，那到货的状况那也都是陆陆续续的在增加，那这个时候其实需要的是什么？是需要大家是耐心的等待跟配合嘛，轮到你有的打就赶快打。那目前的状况是你有选择机会，当然就是你可以表达你的意愿嘛，可是你自己能不能打得到你想要的品牌，这当然还是需要说到时候到货的状况怎么样。这个就好像 Lanky 那个下面收载去电影院有没有啊，一个说我想要看复仇者联盟啊，另外一个说我想要看那个看角头齁、哦、看角头啊，可是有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啊，我想要看角头，可是角头票满了嘛，你看不到，那如果你想等下一场你可以等嘛，你不想等就可以选别的嘛，是不是啊？这个情况也是适用在疫苗这边啊，那特别是当疫苗全球荒的时候，那当然就是能拿多少我们就尽量先拿，那有的话就赶快先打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才是去预防这个武汉肺炎哦，让它疫情可以不会继续扩散最重要的原因啊。那黄伟哲就继续说啦齁，就是目前只要是合格的疫苗都是可以产生保护力的这个好疫苗啦齁。那么目前除了 AZ 莫德纳之后呢，还有接下来还有台积电跟那个永龄基金会买到的 BNT 嘛，那这些东西都会陆陆续续的进来齁，而再包括那个台湾的国产疫苗，或者是说跟那个美国的那个新次世代的那个什么Novavax 齁，这个疫苗也都会去进行洽谈啦。所以目前来讲，最重要还是大家平常要做好这个防疫措施，哦，戴口罩、勤洗手、保持社交距离。那么呢，等我们的疫苗陆续到货之后，赶快施打，这样才是最快速的方式啦。那最后黄伟哲也是不忘就是再呛一下陈文茜啊，就是说，哦，那个你陈文茜说什么幻想的权利，哦，拜托，有些国家是连幻想的权利都没有呢，而且疫情比台湾要严重很多，而且更惨的是他们还等不到疫苗。所以呢，台湾的状况相对来讲，虽然说还有很多改进的空间，可是真的哦，已经要比其他国家来讲是，坦白讲中上等级的啦。先不提别的，我们前几天我在看新闻的时候，日本不知道东京奥运开幕了吗？他上个礼拜还连续三天确诊人数都至少千人以上呢，而且是光东京呢，不是全日本的哦。啊，你说像英国，感觉起来好像已经 OK 了，可是他们英国的那个确诊人数，由于受到那个 Delta 的影响，它还是一直在上升，哦，有上万哦，全整个英国的状况。所以其实回过头来，台湾今天大概20例以下嘛，对不对？对整个的不管是人口比例来讲，或者是说你说总数来讲，它确实都是比这个其他国家的表现相对是好的不错啦。那你也不用提一些比较严重的国家，我们就像那个新加坡或越南好的，我们的确诊人数也还是比这几个国家要来的低啦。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现在还是说你做好防疫措施才是最重要的事情。那其实齁，你看相较于蓝白啊，像陈文茜这种人整天就是出一张嘴齁，说风凉话的，欸，其实你可以看到刚刚提到日本他的态度有很微妙，应该不是说微妙，就是会值得哦，就是让这些唱衰的人去觉得自己很羞愧，你知道吗？为什么我这么讲哦？因为哦，这个也是刚刚的消息啦，就是说因为这个日本他们本身的疫苗其实到货量也不太够哦，使得某一些都道府县的地方政府哦，它的剂量也不足，那导致有一些那个应该要优先施打的，例如说50岁到65岁的这些族群，要么就是先喊卡暂停，要么就是延后施打这样子。可是遇到这个疫苗不足的状况，欸，日本的这个其中一个部长就是大臣，然后行政改革大臣暨疫苗协调疫苗协调的这个河野太郎啊，他说什么，我觉得这个是还蛮值得深思的，就是
因为全球疫苗的需求量大增，至今仍有国家打不到，所以日本目前不会再追加采购疫苗。言下之意就是说，好，日本的政府态度是说 OK， 我们现在国内的疫苗量不够，但是我们知道有些国家的疫苗量更不足，比日本更需要，所以日本不会去跟这些国家抢。哇塞，听众朋友啊，你敢会使想象一下，若是陈时中在防疫记者会上做出这样的宣示，他会不会被那些蓝白的在野党五马分尸啊？会不会？因为一定会的嘛。哦，搞不好柯文哲就说：“哎呀，那个没有把台湾人的人命当成一回事嘛。”然后那江启臣啊，还是谁，就一定会说：“哎呀，你看，你看，民进党政府草菅人命。”可是你知道吗？就这个就是一个政治家或者是一种政府他气度格局跟有没有抗压性的一个怎么讲一个展现呢？日本他是宁可让更有需要的国家先拿到疫苗，然后自己不去买，也不去跟人家抢，这个我觉得真是一个很有勇气的一个决定啊，说实话。那这样的一个坦白讲很能够先容忍或者说先忍耐的这个特质哦，也反映在另外一件事情，真的很有趣哦。虽然说上个礼拜我们请那个凯凯来跟我们聊一些日本比较黑暗的文化，但是其实日本也有蛮多是值得大家可以去参考或学习的一些地方啦。那不管是这个河野太郎，他刚刚说哦，日本疫苗虽然不够，但因为其他国家更需要，所以日本现在不会去追加购买疫苗，不会去跟人家抢。那第二个事情也是很有意思的哦，就是说因为东京奥运原本要开幕了嘛，对不对？那上个礼拜也传出说，在日本有高人气哈，我们的行政院政务委员唐凤原本要以台湾代表的身份哈到日本去访问。那当然日本人就很期待啊，说哇，天才 IT 大臣呢 ，Audrey Tong 就是那个因为唐凤的英文名字叫 Audrey Tong， 那日本他们用那个平假名跟片假名去做一个翻译嘛，就叫 Audrey Tong 这样子。那他们日本就很期待啊，而且那个驻日代表谢长廷也有那个去跟大家稍微泄露一下，就是说，哦呦，唐凤的消息出来之后，哇，预约满档啊，不管是电视专访、杂志专访干嘛的，因为唐凤从2020年武汉肺炎刚爆发的时候，他就因为是这个科技防疫团队的一员嘛，然后呢，让整个日本的这个全国民众都非常的羡慕，说台湾能够有这么样一位政务委员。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唐凤他的年纪非常的轻，大家才他当政务委员的时候好像33还35岁的样子，这第一个很年轻，这个在日本政府绝对找不到那么年轻的那个内阁官员。第二个唐凤他这边问一下各位听众朋友，那是没用英文来称呼唐凤的时候，你会用he 还是说 she 来称呼唐凤？就是说当如果你要去称呼唐凤的话，你会说这位先生还是这位小姐？答案是这位小姐，因为唐凤他那个就是有做过性别转换的这个过程，所以他一开始是男性，他现在是以女性的身份，在这个台湾的行政院服务，所以年轻，天才，然后又是一个有变性的经历的人，这三种结合在一起，不要说日本啊，我相信在全世界都很少有国家可以提供他一个发光发热的一个机会啊。那当然以日本保守的状况来讲是微乎其微，所以等于说唐凤他成了一个台湾是一个非常先进，非常开放多元包容的一个象征性的人物，所以对于日本的年轻人来讲，他们就非常的期待。那对日本比较年长的一些人来讲，也因为唐凤的专业能力获得了他们的认可。那更重要的是，因为日本，他会非常非常的推崇唐凤，是因为对照日本他们本身也有一个叫做 IT 大臣的职位啦，就类似说差不多的工作啦，就是所谓的数位政委啊，负责高科技这种东西。日本的 IT 大臣在2020年的时候，被日本的民众干翻了。为什么？因为那个 IT 大臣他曾经出现过一个很夸张现象，就是说，那个他在议会里面接受议员质询的时候，我印象中是这个样子。议员就问他说：“啊，你一个六七十岁的老灰啊，你要怎么样去让那个日本国民证明说你可以扛得起这个 IT 大臣的位置？这个意思。”那个 IT 大臣就说：“我会用 email。”
哇嘿嘞嘞！哦，听到之后，这全部人都翻桌了嘛，很像那个日本志村健搞笑那个节目里面，就全部都得啊嘞。所以你看，日本内阁的 IT 大臣，哦，一个六七十岁说我会用 email， 跟台湾这个三十几岁，哦，就是那个在国际上非常知名，然后他也是骇客出身的哦，就非常高超的这个数位科技能力的唐凤做个对比。你觉得日本人怎么可能不爱唐凤，对不对？而且唐凤在防疫的过程中也是确实有他的一个实际的政绩的，就跟陈其迈、跟陈建仁、跟陈时中大家一起组成的科技防疫团队嘛，包括一些电子围篱啊这些，口罩实名制，这个唐凤都有参与在里面呐。那更不用说像现在的这个这个疫苗预约的系统嘛，这也是唐凤有在协助 ADSI 的。所以当唐凤传出要去日本的时候，日本就非常非常的兴奋，一种哎呀那个偶像天团要来啦，那个 BTS 啊 Beatles 啊还是什么之类的，这种狂热等级。那可是后来因为日本的疫情又跑出来了，而且就是有点难以控制啦，所以呢日本政府一方面在东奥那边就已经决定说 OK 就闭门举行，你的开幕式至少是不会有观众的。那另外一方面呢也是对日本的这个东京这边也有那个所谓的紧急事态宣言的状况，所以呢，考量到日本目前的疫情其实还没有相对稳定，所以唐凤最后就跟日本人跟化解一下系列啊，说啊，拍谁来我不画都提啦，因为这个那个出于疫情的安全起见，但是唐凤呢对日本的感谢没有改变，对日本人民的这个感谢也没有改变啊，对日本东京奥运的支持也没有改变，这样子，就是这番话其实说的还蛮得体的。那基本上来讲，在国际之间的交流，当一边说不去的时候，对方通常是说哦，那个虽然感到遗憾，但是可以接受嘛，巴拉巴拉之类的，这是一般的认知啊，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应。可是日本不是呢，日本的态度是比这个更哇，令人觉得说哦，好像我们不去真的是很对不起人家一样。哦，不要乱讲呢，因为当唐凤传出不去的消息之后，日本的网友就整个炸锅了。这个炸锅不是骂声一片哦，是清一色的一面倒的大四喜的国事无双，不对，越讲越奇怪哦。日本的网友反应是说，我们完全可以理解哦，唐凤你不要来，我们疫情还没有很好，真的你不要来是对的。你如果你来了，如果你来了还发生了什么事情的话，我们整个国家都会对不起台湾。哇塞，哎，听到这种话，听这样子干嘛说哇？哦，那个感觉是有，真的是很夸张，你知道吗？就是那种搞勒手，搞到那个就是重礼数重到这种程度，所以你会觉得说，不管是以前我们去日本玩，会觉得日本很多礼，或者是你看到现在日本网友的反应，都会觉得哇，这样的一个国家，这样的一个民族性，怎么可能你不会想要去跟他更亲近一下？是不是？你们这个礼数好成这个样子，但是我要跟大家报告一件事情，你不能是对收尾人都这样呢，哦。日本人哈，其实在日本网络上，他们有个论坛啊，叫那个现在改名叫5CH 了，以前是2CH， 它就很像咱台湾那些 D 卡、PDT 这款的那个 Mobile 01哈 ，Mobile 01这种网络论坛啊，里面也是有很多的酸民哦，哈，也是有很多那个非常尖酸刻薄的言论，而且大家也知道，其实日本的那个霸凌的文化也蛮严重的哦，所以其实日本人该对在凶狠的时候也是很可怕的。那在一些论坛里面，他们就是有两个主要的在攻击的对象，第一个就是中国，第二个就是韩国，因为以前日韩之间有一些历史的纷争嘛。那你可以对照的出来，就是当日本他在讨厌中国、讨厌韩国到一个极致的时候，对台湾却是这么的友善哦。这当然就是过去台湾跟日本互相扶持跟协助这么一个善的循环，有那个持续的在深化的结果啦。否则的话，为什么人家会对唐凤那么友善，会对台湾那么友善？就是因为我们都是有互相的帮忙啊。啊，这个到底也适用在其他国家？你看，为什么立陶宛跟斯洛伐克要捐台湾疫苗？因为我们去年的时候有捐人家口罩嘛，对不对？像捐斯洛伐克那一次，在高雄市政府的那个记者会，我有在现场嘛，就是有见证那个仪式的。真的是，当我们有先表达出善意，而且是很诚心诚意、不求回报的去让人家感受到我们的心意的时候，当我们有需要，人家一定也会来回报我们啊，啊，这个就是一种很自然的道理，就是，要怎么收获先那么栽嘛，或者是说你善有善报都可以。那总而言之，回过头来，不管是唐凤的事情，
或者是说斯洛伐克、立陶宛，还是美国、日本的事情，这都证明了就是说，当台湾坚持自由民主的价值，而且呢，我们是以一个就是说以为朋友着想的心情去提供协助的时候，那这些都会成为一个很好的一个，我不知道是用功德还是阴德来形容了，但总而言之就是，你这么一个善的付出，你都一定可以得到一个善的回报啊。但是这个国家例外就是中国，好不好？中国你是不管丢什么都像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好不好？他会反咬你一口。好，那节目时间的关系，我们这边还是先进个广告，休息一下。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配鹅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你就不要报告，出头家请注意哦，今嘛做公益出租人，就有三大节税优惠哦。第一，每一间厝每个月上管15,000元的免税额度；第二，房屋税税率降到1.2%；第三，地价税税率只要1/1000，赶紧加入公益出租人，做伙用好厝，做好事。请上网搜寻公益出租人专区。以上广告由内政部甲内政部营建署提供。沾边时事，掌握社会脉动，请听你的声音。最用心的电台提供给你最丰富多元的讯息，无论是选举第一线报道、全国性议题、地方性议题、社会关怀等，你们的事就是快乐的事。因为我听众听到底呢，快乐联播网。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在烦恼。所有的烦恼，伫个遮有一个解好的方法，要甲恁大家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咱若要困进前，回向予咱家己的完成债主，祖先，咱的心内会搁较平静，免费甲你结缘。0733542333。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欢迎回到快乐聊时事的节目现场，我是朱奇琴、丹朱竹。那再一次的跟我们特别是高雄地区的听众朋友提醒跟呼吁，那因为这一次的强降雨，雨量非常的大，所以有蛮多地方都有那个积淹水的这个状况。那有需要的话，请跟那个我们的1999的市民专线，然后赶快来做一个通报。那么呢，也务必注意安全。那这波强降雨在退的之后呢，相信这个市府这边就会赶快去出动那个人员或者是机具，来把一些状况来排除啦。那最重要就是说，一定要先这个保护好自己的安全，那个一切要注意。好，那刚刚上段节目我们提到，就是说。国家跟国家之间的交往，其实虽然说很多时候有一种政治的计算啊或权谋在里面，但是绝大部分的时候，像台湾这种小国哦，我们也没有要去跟人家争什么世界霸主，有没有？我们只求你中国不要整天来打压台湾就好了，是不是？哦啊，台湾人就是台湾人哦，不要怎么样搞一些什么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哦，没有这种东西的好不好？我们不想当中国人，好不好？那像台湾这样的小国家，基本上来讲，我们也就是说那个。安身立命嘛，是不是？哦，能够这个自食其力，然后呢，就是过一下自由的生活，哦，民主的生活。因为我们也没有要干嘛，也没有要去征服世界啊，干嘛的？又不是韩岛，有没有？哎，征服宇宙。那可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说，在我们这样的一个小国家的状况之下，那有时候遇到人家有困难，我们也是会去。帮忙嘛，就像你列触屏逃位，那是有这个问题的，我们也是会提供一些协助嘛。看你知道是柴米油盐酱醋茶、或者说帮忙看个家、带个小孩，其实这些在以高债时准的台湾是就贫穷的代际，有无？就大家其实都会有这样的经验嘛，吼。特别是有一些比较乡村的地区啊，爸爸妈妈要去大城市工作啊，因那就会委托触屏逃位顾一下，或者是阿公阿妈顾一下这样。那其实这个道理也适用在国际上啊，所以像我们在去年的时候组建了口罩国家队，那有一些
产能可以去提供人家援助的时候，我们就有去捐口罩嘛，对不对？因为当时候还没有疫苗，那大家其他国家最主要还是希望可以先把疫情先控制在一个程度了，没有办法说扑灭。所以不管是这个美国、日本啊、立陶宛、斯洛伐克、哦、捷克，其实这些台湾都有捐口罩啦。那虽然可能没有很多哦，几十万片哦，意思一下，但这个都是一种诚意啦，或者是说一种心意啊，你知不？那说实话的，就是你口罩，你就算一片，你给他算个4块钱台币好了，5块好了。那你捐斯洛伐克，像那个上次是捐70万嘛，对不对？也是350万，350万台币多少钱？10000美金，哦，10000多了，好不好？10000多美金，这真的不是什么大钱哎。可是人家的感受就会比你捐了100万还要重要。为什么？因为那个就是叫做及时雨啊，哦，不是外面那个强降雨哦，是及时雨。那所以人家会感受在心里。那么呢，当他们知道台湾有困难的时候，也是，哦，也是说啊，那个可能没有办法提供很多，但这是我们现在有的一些心意啊。所以像立陶宛，他捐20000剂，其实那20000也不是现在就来呢。我记得那个时候是大概6月多的时候宣布的吧。那他什么时候才来？9月。哦，所以其实立陶宛的20000还没有来。可是我们知道这个消息，对，真感动啊！为什么就甘心呢？因为这个就是一种大家互相扶持，而且你可以说是这是一种甘苦人心疼甘苦人的这感觉，你知道吗？所以会让人很感动。那，啊，相较于这些很感动的事情，啊，你看中国整天那边文攻武吓，然后军机绕台干嘛的，就让人就堵了呢，哦，一个 key point 的话呢，那最新的情况是这样子的，哦，就是因为中国，哦，它对台湾有军事演习已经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了。它最近呢又因为，哦，这个美日一直这个驰援台湾嘛，不管是疫苗也好，又或者说这个丽英姐，哦，前 AIT 处长要回去之后，哎，那个美国派了军机来做一些行政上交接，其实是来下马威了，我跟你讲，哦，所以中国就北宋啊，哦，中国北宋他又要宣布去那个做一些那个军演干嘛的。那像今天他们又释放出一个16号的时候在福建东部外海进行2栖部队登陆演习的画面，那这个当然就是要去回呛，哦，这个美国的这个专机，哦，到台湾来做一个交接的这个事情。啊，听说了他们还要在那个浙江的外海去做一些军事演习。哎，好巧不巧哎，那个今天的强降雨是因为有一个台风准备要生成的嘛，然后叫做烟花，上次没成功，哦，名字留着到这一次用。那烟花呢，如果按照它的状况没有改变的话，它基本上来讲会强度至少是中台以上，根据气象局预报。它那个路径很有趣哦，哦，那个路径虽然说有点往南偏移，可是如果按照那个方向不变的话，它就会直接冲到浙江外海去。也就是说啊，你有本事你中共就在台风来的时候去演习啊，齁，哦，那个老天爷让你尝一尝什么叫做当年蒙古征伐日本的时候遭到神风全军覆灭的历史重演，齁，哦，加油，齁，哦，中国一定要如期的去举行军演，好不好？那，哦，我们台风呢，我们也会努力的用念力让它按照如期的路径，齁，哦，去扫过你浙江外海，齁，哦，看你是你解放军强还是台风强，好不好？不过话说回来啦，说点震惊的，刚刚真的是干活，我跟你讲。所以震惊的是这样子，就是美国对台湾的态度到底有没有因为不一样的总统上台之后有改变呢？我觉得这个答案有两个，第一个是有，第二个是没有。哎，一定有听众朋友感觉给分歧有无？啊，你讲有，佮讲无，是到底是有还是无？答案是这样子的吼，就是因为你知道，就是国家的外交政策，特别是像面对像台湾跟中国这么敏感的关系。它的整个大方针跟细部的操作，哦，是会不一样的。也就是说呢，在整个大趋势的结构的这个前提之下，很多细部的操作是会有一些弹性的运用。我举个例子可能比较好理解啊，就是说，哦，假设你今天看一档股票，哦，你觉得它趋势很强，哦，基本面消息面干嘛都很强，然后，哦，EPS 那些都很棒，它应该会往上涨，对不对？但大趋势不变的情况之下，他可总不可能每天都给你红 K 嘛，对不对？所以他一定也会有一些可能涨个2-3块的，哦，或者是说给你小跌个那个2-3块的，或者说忽然给你涨停，砰，一根大棒在那边。啊，这个情况之下，你可以选择怎么样？你可以选择就是说，哦，我买着摆着就放了，哦，我就等到你涨到我觉得 OK 的价钱，我再把它卖掉。你也可以根据他每天的状况去做短线不同的操作嘛。所以这个道理，我相信很多人应该可以理解啦。那回过头来，国家的外交也是一样啊。OK。之所以不变，是因为不管是川普还是拜登，还是更早之前的那个奥巴马啦、小布希啦、雷根啦，基本上都是在1979年的台湾关系法之后，
哦，再加上之前的美中三公报所设立出的一个大框架，让美国去在这个框架之中处理对于中国还有台湾的关系。那我们之前节目有跟大家介绍过，美中三公报再加上这个台湾关系法，它所建构出来的一个架构是什么？它的线在哪边？哦，它的一个比赛的场地是什么？就是说，哦，你不可以越过一个线，就是法理台独的线。在美国的立场来讲，它是把台湾当成一个独立于中国的政治实体来看待，也就是说，你拥有国家一切的要件，但你就不是国家。哦，这是美国的官方立场跟官方政策。但是呢，哦，他用台湾关系法去保障台湾的安全，那也是用所谓的非官方的身份或半官方的身份去维持跟台湾的外交的关系。虽然说他不是一个完全的官方，那也就是说，就是我把你当一个国家看，但是我不承认你是国家。所以对于中国使用那个所谓的要求啦，就是说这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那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的这么一个中国原则，美国的态度是说，哦，越哦已读哦，但是他没有回哦，已读不回，是这样子。所以你可以发现，从1979年一直到2021年的现在，美国对台湾的态度基本上都还是这个样子哦。不管是小布希时期，阿扁可以坐船在纽约的，应该是麦迪逊河嘛，就是远眺联合国的总部的状况，又或者是说到川普时期，对台湾的一些这个外交上的来往开始有大幅度的放宽，或者说打个电话给蔡英文这件事情，基本上来讲，他都还没有超出刚刚提到那个大框架里面。所以你看，这个就是你看那个范围有多宽，在还没有改变说不承认台湾的法理地位之前，他美国对台湾的友好程度，哦，特别是说从2016年川普上台2018年开始一直到拜登的现在的这个情形都还是没有改变的，这个趋势是没有改变的，这个股票是一直涨的，好吧，哦，一直看好还没有要顶。那拜登最近的这个状况其实很有趣，是因为那个我之前念了一下拜登他最新的一本传记，啊，那个传记就是那个也是美国蛮有名的记者，哦，跟那个研究者去贴身采访，然后又访问了100多个跟拜登有关系的人物之后写出来的。那他本传记我觉得蛮有推荐性，是因为他里面不是歌功颂德，他也直接的就是有点出说拜登在性格上的缺陷，或者是说他过去犯过哪些错误，所以相对来说他是一个还蛮有参考价值的传记的，哦，啊，他名字叫做乔拜登，哦，那网络上可以买得到。那在这本书里面有提出一个最大的关键的概念，什么？就是作者的眼中跟美国政治人物的眼中，包括奥巴马，都一致认为一件事啦，拜登就是美国最会看风向的政治人物啊，他就是一个指标性的政治人物。当美国的主流意见是 A 的时候，你就会看到拜登出现在 A 的位置上。哦，当美国的主流意见是 B 的时候，拜登就会出现在 B 的位置上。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在传记里面，拜登特别有被写了一段，就是说啊，他以前曾经在某些法案上的态度，成为他后来被攻击的立场，因为风向不一样了，哦，这很有趣啊。那拜登他就是会很诚实的说，哦，因为那个时候我的考量是什么什么什么啊，现在不一样了嘛，对不对？哦，趋势不同。所以如果拜登的这个个性是确实的，而且他的这个在政坛上的立场是公认的，那么你就可以解释说，为什么当时候大家会，特别是台湾啊，怀疑说拜登上台会不会把台湾出卖之掉，把台湾出卖这个预测会落空，因为美国主流的舆论、社会主流的意见就是要继续跟中国对抗，然后站在支持台湾这一边，所以拜登他知道这个风向，他就站在这个风向上。所以呢，不管是他本人，或者是说以前也是这个民主党那个重要的智囊跟幕僚哈，就是现在的国安顾问嘛，苏立文，他们都是一样的状况，因为他们知道现在的主流民意什么，而他们不会跟主流民意对干。当然，在这个情况之下，拜登的手法他是比较传统的，就是民主党精英的那一种所谓多边主义啦，他不会直接让美国去跟中国对干。他会怎样？他会找一堆人去围殴中国了，就像那个《食神》里面，然后那个中国厨艺学院哦，少林寺18铜人，方丈为人很小心眼的，叭叭叭叭叭，整天去把那个中国当周星驰一样，整天夹夹夹夹夹夹这样子。哦，所以拜登的立场是围堵、围殴哦，还有那个围攻这样子。哦，所以呢，在现在的情况之下来讲，某些时候你会看到拜登说出一些可能对台湾，不会像川普那么辛辣的言论，可是他的对台湾的支持跟方针立场，短时间之内是不会变的。
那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哦，有一个指标性的事件，就是刚刚提到的厉英杰处长，前处长。哎，大家知道他离开了吗？那你刚才呀，他的下一站会在哪边？哦，根据我们这边的了解，厉英杰前处长的下一站会是美国国防部的智库，叫做好像是亚太什么战略研究中心，还亚太安全中心之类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前台那美国驻台大使调回去美国之后，他不是继续在行政系统或者说外交系统上，而是进到了国防系统里面去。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在台面上，可能美国跟拜登不会做出一些很激烈的去挑衅或者说去刺激中国的行动，但是美国跟台湾在台面下军事的合作，它只会越来越紧密。那军事的合作有很多种嘛，例如说一起训练那个军队啊，或者是说一个军事制度的一个调整啊，或者是军购这些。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舆论战、认知战、资讯战。在台湾有第一手观察的厉英杰，特别是曾经被卢秀燕表过的厉英杰，他的这个经验是非常非常宝贵的。那这个经验就可以提供给美国的国防部，其实不只是国防部了，还有那个情报单位都可以做个参考。那我们拭目以待。好，节目时间的关系，要在这边跟大家说个拜拜。那快乐聊时事，我们下次再会。